这刚上了2天学，小四蛋我感觉他又发烧了，浑身跟火炉子似的，给他量一量吧。也不感冒也不流鼻涕的，先量量吧。你看大森这个样，一点精神没有，回到家就是双眼皮，然后他躺床上就想睡觉，给他倒的奶粉也不喝。我说刚才他不喝，他说腿疼，就说开始腿酸、肌肉酸了。对，他说他浑身难受。妈妈帮你量一下，没事，这个不疼，听话。好，妈妈帮你，你最棒了，好不好？我不呀，这个放嘴巴里，那你要含着，好，闭上嘴，不要张嘴啊。好了，含5分钟哈。听话，张嘴，你张嘴，你老实说话。快来，妈妈帮你弄，抬起来胳膊，快点，一下就好了，一下就好了。不疼。哎，好了，哎，好了吧？是不是啊？对，等会要发烧，妈妈给吃点药，好不好？这直接就是高烧39.6度，我的妈呀！赶紧别捂。那谁知道呀？这高酸不苦。一会儿还得吃药，给你擦擦脖子，知道吗？跑得快啊！擦擦脸。好孩子，听话。哎呦，俺最棒了，大森是大哥哥。擦到耳朵后边，那不疼。这边，耳朵后边，对，脖子。奶奶把毛巾给你叠一叠，手上疼，好不好？哎，这样可好了，哎疼，闭上眼睛，一会儿就好了，你不要找。妈妈给擦擦小手，好不好？大森在学校有没有好朋友呀？有8个了。有8个了，你好棒哟，好勇敢。大森现在浑身还是很烫，刚才一量39.6度，我都不敢先给他物理降温了，先给他吃了药。现在半个小时我就给他擦一次。现在有没有好一点？现在还是好难受。还是好难受啊！你看你的眼睛都双眼皮了。你躺下，妈妈给你盖个被子休息一会，好不好？真棒。妈妈，我好冷。就是因为发烧了，所以才冷，知道吗？现在是晚上10点半，小四蛋又开始气热了。这现在吃点药了，吃完药我们再睡觉，可以吗？听话，大森最棒了。还没睡醒呢，喝点药，宝贝啊。甜的，宝贝。我也。喝了再睡行不行？我就困了。现在就困了，但是你脸就很烫，已经红了。听话好不好，宝贝？你要是不吃药的话，就得去医院，知道吗？听话啊，宝贝哈，来。妈妈，我要睡觉。吃完药睡觉好不好？好，宝贝别哭啊，把弟弟吵醒了。来，宝贝来，快来。你现在还感觉冷吗，大森？感到了。感觉冷，盖厚一点。你夜里不舒服喊妈妈啊。